事件。在我的单位的前同事，我以前单位的一个同事，他就是在上位阶的时候，担任这个军团级的福利官的其中一个业务。那这个业务呢，其实在各单位都这个很模糊啊。对啊，你说要把它厘清的完全清楚，我觉得是不太可能。但是你呢，你只能做到尽量非常的清楚。我那时候这个上尉，他姓郑，郑成功的郑，他就是因为担任福利官的时候，因为洗衣部的某一个事件，然后爆发出来。洗衣部哦，大家想一想，我们想一想，我们在新兵这个新兵的过程当中，你们是不是曾经把自己的内衣裤交由洗衣部来做清洗，对不对？那请问，如果你今天他是不是一次都这个费用都算在里面了？那如果你今天内衣裤不洗的话，他会跟你不收钱吗？不会嘛，他一样收钱，他一次收了嘛，他一样收钱，那这都还好。那请问你曾经看到洗衣部给你的这个连上的核销单吗？那请问他是写几套衣服？你知道吗？你不知道。所以洗衣部这个也是水很深的，也是水非常深，所以我之前这个郑上尉，我以前的同事在台中的某一个同事，他就因为这个事件，然后呢，整个就被监察，整个那个真的就是疲劳轰炸。他曾经在营区里面跟我叙述那一段过程，虽然最后只有一些行政处分，并没有法办，但是呢。他在到我们营区，他就调职嘛，调职到我们营区的时候，他表现很好哦，他算是这个政治作战学校里面专科班很认真的一个人，包含这个跟我同学差不多，都是非常认真的，非常认真的，所以他到我们单位一样很认真，虽然他的工作还是以民事工作为重，但是他还是非常的认真，那他就曾经跟我转述说，真的。你们看到的那种严刑逼供有没有？他真的遭遇到了，真的就是像大家想的这样。我叫你休息一下，就开了在一间房间里面，就开了一个灯，然后一个桌子，就直接面对你，就是疲劳轰炸。希望你有时候不小心就讲出来了，但是他也是靠着他的意志，最后还是把事实说出来。虽然最后有行政处分，但是。这件事连累了很多人哦，甚至一个军团级的这个政战主任，直接也就办理退伍生效哦，所以这件事情牵连了很多人。但是这其中的这个内容到底是怎么样，我们是不知道了，因为我们都不是当事人嘛，只能说当事人真的经历过一个非常痛苦的阶段不管是谁对谁错，到底有没有坑钱，有没有什么？permission 的事情，但是我们都不知道事实的真相是什么。我们只知道最后有一些那种行政处分，甚至军团级的主任直接被拔掉。这个现事也是在我们那个时候也掀起了很大的涟漪啊。对呀、啊，然后呢，你们可能会想说，这个上尉可能经历过那件事之后，应该就时时警惕，赶快把自己当到20年，赶快离开营区，对不对？但是其实有时候也是天不从人愿呐，有时候命运就是这样子安排，你也没办法抗拒什么。他就来我单位大概没有超过3年哦，我记得是没有超过3年。就因为一件酒驾案，然后办理不适服生效，最后他是。酒驾退休的、退伍的，也是非常可惜的。因为说真的，他的做事能力，我觉得是非常的好，真的是非常的好。但是就命运捉弄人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对啊，他就离开了我们军中的环境。我是不知道他退出去之后是做什么工作了。不过我相信，依他在军中的那个奋战的能力，我相信他现在在外面应该过得非常的好。因为他非常的积极，他也勇于认识，然后呢，做事又相当的积极，也是算是一个
很好的干部嘛。因为你想一想，你如果能力不好，谁会让你去军团当幕僚？不可能嘛。就像我的那个同学，对不对？他为什么能到军团去担任政战人事官？哎，政战人事官这个位置是非常可怕的位置。对啊，大家都要对你毕恭毕敬的，因为所有政战的人士都掌握到他的手上，他要谁去哪里就谁去哪里，所以要去这个位置就更不容易了。哦，不要说，反正你只要去军团级的单位，应该都是你表现不错才有机会去的。那也没办法，因为最后发生这样的事件，我们都很不希望看到这样的事件。我只能说了，他真的还表现得不错，他离开真的是国军的损失。因为如果你是一个烂人，你离开那就算了。就像我上次跟大家举一个例子，有一个老少校，对不对？快20年了，不是就去给人家看他的下体吗？这种我觉得早就该退伍了，是不是？你又表现又没有很好，然后又犯了两性淫规的事件，这早就该退伍了。但是我说实在，这个郑上尉他真的是表现得还蛮不错的，他的离开我有一点点惋惜啊，真的。很认真的一个上位，好，这个是刚好聊到这个部分。好，那个这个三军联训基地指挥部这个政战主任廖上校呢，哦，因为在担任主任期间，也是对于经费的支用有一些问题，所以最后被依贪污治罪条例来实施法办。那我还曾经发现他讲了一句非常经典的话，我不知道他有什么脸说出这种话。他竟然在某一次的这个出庭的过程当中，竟然说：“我为部队奉献出那么多的心力，也这么辛苦，甚至都还曾经掏腰包来帮部队出一点经费。”你们听到这个有没有觉得非常的恶心？我觉得非常恶心啊！你自己可能因为办事不牢。办事不力，或者是因为某一些经费你没有办法按照正常程序支用，你掏出自己的腰包的钱，你掏出你自己的钱，为了米平这个经费，请问这有什么好提出来让大家羡慕的？你觉得法官会理你吗？你说你为了国军有时候会掏腰包，请问跟你贪污有什么关系？哎，不是说你自己掏腰包出来，我今天就可以挖走更多的钱呢？谁讲的？所以我觉得这个政战主任就是头脑有问题啊！什么叫做你也曾经为部队尽心尽力，有时候甚至自己掏腰包出来？请问这跟你贪污到底有什么关系？我没办法联想，这有什么关系？你贪污就贪污了，我管你以前有没有拿钱出来，对不对？如果说每个人都说，我以前负担的，我一定要在某个关节的时候全部花回来的话，那还得了？每个人绝对都有负担过，多还是少而已。我们直接拿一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如果你都不曾当过幕僚，你都没有经管到钱，那请问你有每一次出去公差勤务的时候，都有这个交通费或差旅费或误餐费吗？也很多人没有申请过，一堆人不知道交通费是什么。哎，你不要以为陆军的他们都觉得哦。原来可以申请交通费跟误餐费哦，有些人不知道。我跟你讲真的啊，有些人可能不知道哦，原来我部队送我去受训，其实我是可以申请交通费跟误餐费的，很多人都不知道。因为很多基层观念，这个干部都会灌输他们说，哎，你去受训就这么爽了，不用这个不用申请的，他们根本就不知道这个是可以申请的，完全不知道。对啊，他们说自己掏腰包，那如果连这样子自己掏腰包，以后当到某个阶层一定要黑回来的话，那部队跟军阀有什么两样？那就是军阀，我们这不叫国军，你就直接叫他军阀就好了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廖上校，这个政战主任廖上校是丢脸至极呀、啊！你竟然还敢跟法官说你以前为了部队奉献多少心力，甚至有时候还会掏腰包。那请问，这到底跟你贪污有什么关系？没有关系啊！我觉得他真的很厉害，他竟然可以把这事说出来，我真的听不下去，完全听不下去，丢脸啊！真的就只有一个丢脸可以形容。